咋了？当有一盆鱼吃不着的时候，这只猫就在这守着呀。已经给你2条了，吃多不行。不行，不能给。就那么丑啊？咋的？想吃鱼啊？你看，看看我，使劲瞅瞅那儿，就瞅。就你一天好事哈？嗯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去年这么大的时候还不大点儿呢，能有这么一半大，正好1年多了。呀，还枕着了，你给它稀罕的，还枕着睡觉了。下雨了，如虹，快走！下雨了，快跑！你咋的了？你这脑门怎么的了？我就问你，来猫打架了？这怎么少一块呢？你干啥了？我就问你，你看看这脑门少这么大一块，那来猫打架了是不？又打架了？想吃啦？想想吃？这个小给你，拿走吧。最爱吃的就鱼了。再来一条。看着水了，以为有鱼呢。哪有鱼呀？没有鱼啊。